啊，哇，奇怪，怎么睡了一个晚上，还是觉得精神不太好啊？啊，开始录了啊。大家好，我是微笑牙医阿兵哥。您认为你的睡眠时间很长，就代表睡眠品质好吗 ？No。今天呢，阿兵哥牙医师要跟各位分享一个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它不但呢会影响你的睡眠品质，甚至会造成身体的危害哦，非常精彩，欢迎收看。一般呢，我们会讲到呼呼大睡，代表说我睡得很饱。其实呢，反过来讲，打呼反而会影响我们的睡眠品质，甚至呢会造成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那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它不但是影响个人的睡眠的品质，甚至会影响身体健康。所以呢，我们必须非常的注意。那今天呢，阿兵哥牙医师就跟各位分享我们睡眠呼吸中止症打鼾这个议题的4个很可能的重要因素。第一个就是所谓的硬组织的骨架。有些人呢，他的骨架比较小的时候，自然就会压迫到后面的气道。那当然呢，还有一些这个年轻小姐的瓜子脸，这是我们很喜欢的。但是小心哦，其实瓜子脸在某一个程度也代表是骨架比较小，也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骨架造成打鼾的因素。第二个呢，所谓的软组织，譬如说我们的鼻腔、我们的咽喉、我们的肥胖等因素，都有可能让我们的软组织因为比较肥厚，造成气道比较小。在鼻腔上面呢，譬如说我们的鼻中隔弯曲啦、鼻息肉啦；在咽喉方面，譬如说我们的悬雍垂过大、软腭的塌陷，或者舌根、扁桃腺等，都有可能让我们舌根后面的气道比较小。再来呢，肥胖，如果我们腮帮子比较厚那自然就会压迫到我们后面的气道。第三个，牙齿或者假的因素。以前牙而言呢，有些人呢，他因为习惯张口呼吸，或者是先天因为门牙比较暴，让他的嘴唇不习惯合起来。那这个时候在晚上呢，自然就比较会打开嘴巴打鼾。那这个东西又会造成我们后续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潜力会增加。那有些朋友呢，他先天因为后牙的牙齿往后倾斜，导致呢他的舌根空间被压缩，所以睡觉的时候舌头自然容易往后掉，也容易造成打鼾。那或者呢，有些长辈朋友他的活动假牙，由于它的基底比较厚，所以基底比较厚的内侧，它压迫到它的舌根，也让它舌头不知道怎么摆，只好往后掉，造成打鼾。再者，一些严重骨头萎缩的病患，因为它的骨脊有可能会变成往后倾斜之后呢，它的植牙排列，如果说它的角度的筛选没有很好的时候，也有可能后续的假牙会压迫到舌头的空间，等，都有可能是假牙或者我们的牙齿造成容易睡眠呼吸中止的因素。那第4个就是我们的肌肉的问题。有些朋友他这个口腔呢，譬如说他的软腭啦，或者舌头啦，他的肌肉因为比较无力塌陷，导致他的这个肌肉呢就压缩到我们气道的空间，造成容易产生晚上打鼾或者睡眠呼吸中止。那一些长辈的族群，他白天有可能产生吞咽困难，那造成晚上睡眠呼吸中止的频率增高，都是有可能这个肌肉由于比较无力的状态产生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那所以上面的4个因素呢，都有可能会造成我们严重打鼾或者睡眠呼吸中止的4个重要的因素。那接下来呢，阿兵哥医师就要跟各位分享，那有什么特别的脸型特征会造成这些族群容易会有严重的打鼾或睡眠呼吸中止呢？那为了方便跟各位朋友做记忆，那阿兵哥医师就用几个动物的脸型跟各位分享。首先呢，是所谓的浣熊脸，非常福态的浣熊脸。那这个族群我们会觉得，他就觉得喜感圆胖的有点像哆啦 A 梦啊。另外一个特征就是它的脖会比较粗，脖子比较短。那就睡眠医学会的统计发现，如果男性的脖围大于43公分，那女性呢大于38公分，那相对都代表这个地方的脂肪可能比较肥厚。那这样的族群就要比较小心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那接下来呢，我们说鲨鱼鼻，这个人的鼻子很挺，换个角度，有可能是他的骨架后缩，造成鼻子挺。那骨架后缩有可能会压迫到我们后面的气道。接下来呢，金鱼嘴，是这个人呢平常没事的时候嘴巴嘟嘟的，好像日有所思这样。好，那其实这个族群呢，他平常因为比较没有习惯使用我们嘟嘴的这个口轮匝肌，导致他习惯开口，口轮的这个肌肉比较无力的结果呢，有可能会让我们的牙齿外爆，口呼吸，那造成晚上的打鼾跟睡眠呼吸中止。
接下来呢是送子鸟的下巴，鹈鹕下巴，看起来很福态，像一个富贵包，其实在某个程度呢，它也显现了一个就是口底肌肉比较没有力量。那这样的族群呢，因为口底肌比较没有力量，相对在晚上也比较容易因为肌肉的往后掉，造成阻塞跟睡眠呼吸中止。再来是水牛背，因为我们的气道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它比较容易阻塞，所以在白天它会有个代偿的习惯，它会借由把下巴往前伸的动作，去把气道拉直，去让自己的呼吸顺畅。那时间久了之后呢，我们的背部就形成一个习惯的一个叫做富贵包或者水牛肩的一个往前倾的姿势。那这样的姿势呢，可能是驼背，其实小心也可能是因为睡眠呼吸中止造成的代偿作用。那上面的几种动物的脸型，你记得了吗？那有朋友就问说，那冰洋医师，那我到底怎么知道自己会是有严重的打鼾或者睡眠呼吸中止呢？那当然，第一步我们可以去睡眠中心做一个很精确的检查。其实我们在洗牙的时候，也可以帮助朋友病患去做个筛检。举个例子，譬如说有些朋友在洗牙，每次在洗后牙舌根一拉就会想吐，那代表说他的气道其实容许舌根的空间比较小，就有可能是晚上严重打鼾或者睡眠呼吸中止比较明显严重的族群。或者说呢，有些朋友如果说他是比较龅牙型的张口呼吸的，或者是他的后牙呢的牙齿排列比较偏内倾斜的，或者是他的活动假牙基底座比较大，等等等等等。那牙医师呢在做检查的时候，其实都可以帮朋友去做个筛检。那当然更精确呢，现在因为医疗科技的发达，有所谓的云端的居家的睡眠健检啊，或者是我们利用牙科专用的侧颅 X 光，或者是口腔专用的这个电脑断层扫描，乃至于口腔的超音波气道检测，或者是耳鼻喉科的内视镜的检查等等等，都可以帮助病患朋友去很精确的了解自己睡眠的品质到底是正常呢、打鼾呢，还是真的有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啊？冰洋医师，那我真的被检测出来有睡眠呼吸中止，那我是不是真的一定要带呼吸器过我的余生，或者要手术呢？其实因为睡眠呼吸中止它的因素有很多，当然呢，首先我们必须先排除一些器官性或者骨架的因素。那如果只是因为软组织的问题，或者其他我们口腔科可以解决的口腔部位的问题的话，那我们或许可以透过口腔肌肉的训练，那让我们的肌肉恢复健康跟弹性，让这空间空出来，去让我们的气道更顺畅。那在这个部分呢，阿兵哥牙医师在过去曾经有拍过一个口腔肌肉训练的影片，那也欢迎各位去参考。嗨，各位亲爱的朋友，看完今天的影片，你有没有恍然大悟？原来睡眠呼吸中止症，它跟你的脸型、跟牙齿、跟肌肉、跟黏膜、跟骨头等等等都有关联。当然，如果说哇自己不小心是睡眠呼吸中止的族群，如果说不是那么严重，是肌肉可以解决的，那我们也了解到，其实口腔肌肉训练是可以帮助您把打鼾降低，甚至远离睡眠呼吸中止症哦。那亲爱的朋友，今天的影片您觉得收获满满吗？如果您觉得含金量很高，那非常欢迎帮我们的粉丝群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跟分享哦。谢谢今天的收看，那我们就下期见喽，拜拜。嗨，各位亲爱的朋友，我的新书《一口咬定你的健康》已经出版喽，现在在博客来的网络书城都可以买得到。那欢迎各位踊跃订购。那我们的小编呢也会把购买链接放在下面哦，欢迎各位赶快去抢购哦。